从前，有一户简朴的农家，住着3个人，分别是迈入中年的母亲、大儿子和小儿子。家中的大儿子是个贪得无厌的败家子，小儿子则是脚踏实地、懂得照顾家人的孝子。某一日的早晨，贪心的大儿子因为在外面输了一屁股债，所以决定把家里值钱的玉坠、吊饰和金子拿去偿还。难过的母亲痛哭流涕地瘫坐在了地上。把这些砍掉，应该能够帮我洗半道亲人债吧。这个家应该是回不了吧。2 hours later. 房间怎么这么乱？母亲大人的房间有声音。辛辛苦苦养大的小孩，有天要成为偷走家当的小偷。母亲大人，你怎么了？大哥把所有值钱的东西都偷走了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大哥应该是有他的苦衷吧？别难过了，母亲大人，我会努力想办法的。因为大哥的离开，郁郁寡欢的母亲也因此染上了重病。孝顺的小儿子为了扛起家中的重担和母亲的医药费，每天上山砍柴到市集上去卖。某一天的早晨，小儿子一如往常的天还没亮就到山上砍柴去了。他开心的砍着柴，树木一根一根的倒地。就在工作到尾声时，树木的底下传来了一声归鸣声，于是小儿子蹲了下来，拨一拨前方的土壤，发现了一只不寻常的小乌龟。哇，今天真是个适合砍柴的好日子啊！该砍点好柴，替娘亲买点好药，也差不多该去市集了。现在正值中午时分，交易局差不多开始干活了。咦，什么？有乌龟叫声？谢谢你救了我，咦！哇，见鬼啊！乌龟竟然讲话了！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让我唱歌给你听。妹妹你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，恩恩爱爱，欢乐乐悠悠。哇，太好听了吧！你要不要跟我回家唱歌给我娘亲听？她一定会很开心的。那有什么问题？就这样，乌龟跟着小儿子先来到了人声鼎沸的热闹市集。一路上，小乌龟跟在小儿子的身后，问题特别的多。不过，小儿子始终有耐心的为他一一解说。顺利的来到了交易局后，问题多的小乌龟在这时突然做了一件反常的举动。这里是市集，我们先把木材拿去卖了，再回家见我的母亲。哇，那一区一区的推车是什么哎，赶快来买啊！这里很多东西。那个是摊贩啊。哎，小帅哥，要不要过来看看玩具啊？对啊，小帅哥。哇，那个在干嘛？他疯了，他现在在吞剑啊！那个是在卖艺啊。哦，原来如此。2 hours later. 好了，我们到交易所了。哇，终于到了，让我们来唱个歌吧。妹妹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，恩恩爱爱，欢乐乐悠悠。小妹，不要这样，会吓到其他人的。哇，谁唱歌那么好听啊？哇，长那么大，第一次看到会唱歌，这实在太厉害了吧！这些都赏给你们。赏给你啊！你们不要客气啊，这是不收钱的。谁在跟你客气？我是赏给你家乌龟的。哇，那小弟在此感激不尽，谢谢你们了。哇，这么多，这比我砍柴的还要多出更多啊！谢谢你们小乌龟，将妈妈的医药费用有更多了。看在那个孝顺的份上，以后就不用干活了，让我帮你卖艺吧。正好我也喜欢唱歌啊。真的可以吗？谢谢你，小乌龟。自从小儿子有了小乌龟的帮忙后，果真顺利的赚到了许多银两。小儿子也有能力能帮母亲买到更好的药方，母亲病情也逐渐的好转了起来。不过，就在这看似顺遂的生活，
却突然来了一个许久未见的麻烦人物。走吧，小乌龟，我们开工吧。门口那个谁，弟弟，好久不见，哥哥可想死你了。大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这些日子你跑哪里去了？我跟母亲都很担心你，钱够用吗？再有问题解决了吗？那你们担心了，都可以单点就一钱，我一直不放心了。是吗？那可是天大的好消息。走吧，我们去见亲娘吧。哦不，他人家还是让他睡吧。对了，听说你今天不是要去上班吗？不，大哥替你去干活，这样子好吗？大哥，你不歇会吗？不会啦，我听说镇上的人说你靠一只小龟赚了不少钱嘛。不如今天，大哥今天见识这只小龟的厉害。好吧，那我就留在家里照顾娘亲好了。小乌龟就麻烦大哥了。那就没问题啊，小龟走，路上小心。大儿子带着小乌龟来到了市集，心里想着有这只小乌龟就能把他未还完的债务还清，所以就急着要小乌龟开始唱歌。殊不知，有个性的小乌龟不肯屈服于贪心的大儿子，于是这一人一龟便开始在市场上扭打了起来。小龟唱歌吧，把老子的债全部还清。凭什么？你养过我吗？你弟弟是为了养你妈妈而认真赚钱，而你呢，只为了享乐，凭什么我要帮你？你这只乌龟还真伟大，还讲什么道德？叫你表演就表演，废话那么多干嘛？就你他妈问题最多。好啊，好吧，不唱歌就唱老子的棒子。没用的小乌龟，我这也没用，我赶快想想其他办法吧。娘亲，我出门啦。路上小心。随着天色渐渐的变暗，小儿子的心也跟着忐忑了起来。怎么小乌龟和大哥还没回来呢？难道是出了什么意外？于是担心的小儿子只好提着微弱的灯火到市集上找大哥和小乌龟。都这么晚了，小乌龟跟大哥怎么还没回来？难道是出了什么意外？不行，我要赶快去市集找找他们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前面好像怎么的动物躺在那边。咦，是小乌龟。小乌龟，你怎么了？这到底是谁干的？小乌龟，你放心，我会处理好你的后事的。是说大哥也不见了，我应该振作一点，想办法召集村里的人一起找出大哥。于是难过的小儿子带着小乌龟的遗体回到了家中，将小乌龟葬在了庭院前的草坪上，并开始召集村里的人找寻哥哥的踪迹。不过经过3日的寻找，始终没有结果。小儿子只好难过的接受了事实。你去那边找，你去这边找，我来这边找。这边没有。我这边也没有。真的没办法了吗？都已经第3天了，天色也晚了，大家应该也都累了，先这样吧。谢谢各位的今天帮忙，大家先回去吧。还有这几天，请大家麻烦注意哥哥的消息，谢谢各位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天色已经这么晚了，我也差不多该回去了，娘亲还在等我呢。这几日来，始终还是没有大哥的消息。就这样，日复一日，很快的1个月过去了。大哥的失踪，小儿子虽然难过，也渐渐的释怀了。而为了母亲的疾病，小儿子继续干起了老本行砍柴，日子还是得过。就在小儿子以为终于可以平淡的过日子时，家里的前院却长出了一棵不知名的树来。哇，庭院怎么突然长出那么大的树啊？那不是我埋葬小乌龟的地方吗？哇，好多小乌龟啊！等等，那是什么？它们嘴里竟然咬着金子，这一定是小乌龟送给我和我娘的礼物。谢谢小乌龟。很快的，小儿子发大财的消息传遍了村里的大街小巷，所有人都为小儿子感到高兴，也纷纷到小儿子家中祝贺。不过就在此时，消失已久的大儿子竟然又突然出现了。弟弟命真好，又赚大钱了。我去砍下
这棵树的树条拿去自己种。 One eternity later. 啊，树上真有小乌龟耶！咦，为什么它们嘴里都养着金子？是不是我眼花了？我爬上去看看好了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何？大哥因为贪心的想爬上树确认一番，却意外地从树上摔了下来。此预言应验了知足不入，知止不殆。凡事必适可而止，否则将适得其反。等等，有没有发现在？母亲大人，你怎么了？大哥把所有家当都偷走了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别难过了，母亲大人，大哥应该是有。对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动。哇，今天真是个适合砍柴的好日子啊！妹妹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，恩爱爱。我不爱的唱，我不爱的唱。开始了吗？嗯。好。哇！好了吗？哇！小乌龟，唱歌吧，把老陈债都还清了。凭什么？我不